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我是 Felicia， 我是 Ethan。 哎，最近呢，其实大家最关注，尤其是基督徒非常非常关注的信息，就是以色列在战争的这件事情，很多大家都一直在迫切的祷告。那我们也很想要知道说以色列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因为你知道你看了很多新闻，然后众说纷纭，说什么样的都有，甚至出现非常两极的这样的一个评论哈，让我感觉到心里非常难过。那今天呢，我们就想要知道说以色列真的到底发生什么事情，那我们要如何去看待以色列的这一场战争。那今天呢，我们就真的是找到了在以色列在地的一位牧者，来跟我们大家一起来解释说现在的情况到底是如何，然后我们要如何从一个正常的然后属神的基督徒的角度去看待这件事情吧。好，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在以色列的张清泉牧师。牧师你好。 Felicia 以及所有的 AI News 的弟兄姐妹们平安。我是耶路撒冷万王之王弥赛亚教会的华人牧师张清泉，同时呢也是国度基业耶路撒冷华人祷告殿的负责同工。今天当然有点感伤，但是也还是很荣幸有机会啊，跟弟兄姐妹借着圣上来啊分享讨论现在在以色列所发生的一些事情。非常感谢牧师啊，可以接受我们这样的访问。先就请牧师来跟我们大家讲一讲，就说你知道的，因为你现在就在以色列，你是在耶路撒冷，是不是？是。嗯，你可不可以跟我们大家一起介绍一下，就是现在的情况到底是怎么样，然后发生的事情都有哪些，可以跟我们大家来讲一下吗？好的。首先呢，因为我居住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的城南啊，我不晓得这个弟兄姐妹们对耶路撒冷有多少认识。那我住在耶路撒冷的城南，那是接近拉杰酒店，或者是说在60号公路快要到伯利恒的路上啊，所以说这是我现在居住的所在。那当然我们现在在耶路撒冷，我们所居住的地方算是比较安全一点的地方。那我们的地理位置呢，离美国大使馆只有大概几分钟的路程，或许就是因为美国大使馆的关系，所以我们这里也还算是蛮安全的。那我们这个星期六早晨的时候开始，就是这个所谓的赎罪日的早晨，安息日的早晨，然后这个哈马斯突袭攻击以色列。那在那个早晨的时候，我们大概有听了起码有6-7次的那个防空警报，那同时我们也听到的蛮多次的这个爆炸声，但是我们真的当时是无法想象说在耶路撒冷会有爆炸声，我们以为是 又有某人在放鞭炮啊，因为我们对面就是阿拉伯社区，那阿拉伯学生有时候阿拉伯家里有时候学生考上大学啊或什么，他有点像我们华人那种感觉，他们会放鞭炮庆祝。那所以我说奇怪，我跟我太太说又不是考试的期间，怎么会有放鞭炮的声音，而且是比鞭炮更大声的声音。那所以呢，后来我们就开始看到一些新闻报道，一些简讯，然后特别是因为我们在耶路撒冷有这个炸弹的这个 warning， 那然后我们就开始发觉感觉有点不太对劲，然后果不其然，那哈马斯就突袭了以色列啊，就这样子南方。那所以这是星期六的早上。那星期天的时候呢是蛮安全的，但是到星期一的下午我们又有这个炸弹空袭警报2次，最起码2次，星期一的以色列时间下午吧，有那个爆炸声。那因为我们在耶路撒冷，然后特别是当时很快的我们就收到讯号，教会就通知我们说留在家里不要出去，那所以说我们就一直留在家里也没有出去，一直到今天的下午我才开车去教会去了一趟。对，我们看到很多的影片就说什么有5000颗飞弹然后飞在空中各方面的，你们当时是可以看到那个飞弹在那个地方飞吗？就是晚上的时候我们看到很多有拦截的那个，是不是？对，有，其实蛮多地方都看见，但是在耶路撒冷毕竟还是比较远啊，我们没有办法看到，直接看到那个，它这个大部分都是在南方，在 Sidor 靠近那个加萨走廊那里，那离我们大概还要大概开车可能要4个小时，3到4个小时。嗯 ，OK， 所以耶路撒冷还算是安全的。对，哎，那牧师，那现在在你们那边，就是因为一般大家都不太会选择在这个时候出门吧？那你们那边物资都还好吗？就如果你们去超市里面买东西，这些都还 OK 吗？我今天也是我从礼拜天，礼拜六早上到
今天已经算是星期四了，我第一次出门去买东西。那嗯，嗯。确实，杂货店里面呢，没有说人潮很多，可是呢，它的这个面包啦、牛奶啦、鸡蛋啦这些东西都已经被一扫而空了，然后水啦之类的都很少很少，很多都被买光了。对，当地的人的情绪是怎么样？是很想要反应吗？是觉得说，哦，我们要打回去，还是说我们现在要聚集起来祷告，还是各方面的这样子的一个东西？对。我如果你们来过以色列的人，可能都会觉得以色列人的脾气很不好。很简单的一个事情哦，我们一般到机场去，你问他说我在几号门登机啊？你问一次，然后他讲的你没听清楚，你再问一次，他就会怎样？他就会再告诉你一次，对不对？以对，色列一样的，你问他第一次，他告诉你，你没听清楚，你再问他一次，他就瞪你，一副你怎么没有听清楚那种意思。那所以我们会刚开始会觉得说这些人怎么好像脾气很不好？那事实上，他们长时间都在一个很紧张的环境，在打仗的环境下。那这一次真的，你看看，就是大规模的打仗。事实上，他们每一天都在不断的在打仗的当中。这里的军人去当兵是真的打仗的哦，不像以前牧师来的，我们当兵就只是想要去还债一样哦，去还债。但是这边当兵真的是打仗，所以他们在那种高压之下，他们的脾气确实是会比较暴躁一点，是可以理解的。我是后来来这边住了几年之后，了解他们的背景，才开始渐渐能够认出说哦，原来他们的脾气只是因为他们在很高压的情况下。那今天早上我开车出去呢，平常就以前的时候，犹太人是这样，那个灯啊。那个不是从红灯转黄灯，然后才变绿灯吗？那红灯转黄灯，他们就开始按喇叭了，他们就开始按喇叭了，要你赶快开出去了。红灯转黄灯，他就按喇叭，不是等到绿灯。今天我开出去，一个喇叭声都没听到，这是我第一个感觉到的东西。就你看到犹太人在路上走路，就是。几乎可以讲都是有一点像心事重重这样子，心事重重的。然后很特别的是，我一个喇叭声都没听到，没有一个人按喇叭，这是一个蛮少有的情况。哦，然后真的就是路上的行人，你可以看得出来，他们的心情都好像有心事这样子了，应该这样讲。现在是以色列的人，你可以感觉到民众的气氛是想要报仇的感觉吗？还是说现在大家就是就跟你说的一样，心事重重的这样子？OK，我想哦，因为大部分现在几乎现在征兵已经到了30万人，那我住的这个社区里面哦，40岁的人都被征召去哇，了，40岁，所以就哇！几乎每个家庭，几乎所有的男丁，除非就是你是年纪很大的，就全部差不多都被征去了。然后其实。当然，我们是教会，我们有很多弥赛亚的弟兄姐妹被征召，光我们教会就已经超过100多人，我们认识的。然后已经星期六星期天去报到，然后星期一就传回来阵亡在前线了，也大概有我们所知道已经有7、8个了，都是二十来岁，都是20来岁，对。What？就去一天就阵亡在那里，就传回讯息就说，就是蛮感伤的啦。其实我想，基督徒在这个情况下，实在是一个很难的角色，因为我们知道这个不是一个自然界而已，这是一个灵界的征战。那其实像我们为犹太人的救恩祷告，我们也要为阿拉伯人，因为我想这个里面所有的人最难过的是神，两个人被仇敌利用，然后彼此互相残杀，我想最痛苦的是神，对，我想最痛苦的是神。这几天我们都跟当地的弥赛亚信徒一起祷告，那真的就是在你已经不是在说啊某人的孩子，
或者很遥远的，就在你眼前。然后，本来我们认识的人，然后几个月前搬走，啊，现在听说被征召去了，啊，然后就阵亡了。但是你无法想象，你知道吗？就是一个人活生生的，那之前还我们两家孩子还踢球踢来踢去，没想到他的妻子，想到他年幼的孩子，这些都让我们心情确实是蛮沉重的。我们基督徒要怎么看现在的事情？因为现在有太多乱七八糟的东西发生，信息出来哈。然后基督徒说要不能支持，然后不能帮犹太祷告，不能帮以色列祷告，各方面这样的都有太多，就连在基督徒的群体里面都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了。那我们基督徒应该要怎么样看这样的事情？刚才我们弟兄问的这个问题，就像我说，其实这是一个。对基督徒来讲，这是一个很不容易的，因为如果你是属于这个世界，好，那你当然就凭着个人喜好，你觉得哪一个对就是哪一个对，哪一个错就是哪一个错，对不对？可是当我们既然是基督徒，我们就不能再用自己的眼光来看事情，我们必须要从神的角度来看事情。好，那在这整个事件的发生来讲的话。哈马斯确实是在这个事情上，他们是错的，因为他们确实是主动的来攻击以色列，然后把以色列的百姓屠杀，以色列的百姓还把他的百姓掳走。所以说，从从世界的角度来看，哈马斯他确实是不对的哦。然后犹太人是因为被攻击了之后，他去反击，对不对？那当然。也有可能说啊，因为以色列人去强占了巴勒斯坦的地图。那事实上，从整个圣经的角度来看，以色列这块地图本来就是神量给以色列，他们在这里拥有主权，这个是没有错的。那所以说，我们基督徒就要很小心的从这个角度来看事情，从神的角度来看事情，就是说这块地图是神量给以色列的。那不管他们好或者不好，这块地图本来就是属于以色列，因为神量给了他。在中国，我们知道中国几千年的历史，那有些朝代的这个君王比较这个怎么讲？比较这个有勇有谋的哈，比如像唐朝的、像汉朝的，那他们的土地就扩充很大，对不对？那弱一点的国家啊，像明朝啦、像宋朝这些比较积弱的，那外敌来欺负他们，有时候甚至就把他们灭掉了。所以这些国家的土地的大小都跟这个君王的能力有关系。可是以色列这个国家。它是很特别的，在旧约里面很清楚的，神设立的这个国家，而且把疆界东南西北都量给他，不是说人多给他大一点的土地，或人少给他少一点的土地，他的地图东南西北是神量给以色列，这是一个很特别的现象，历史上没有一个国家是这样子的得来的疆界，就神给他。那所以说，当在这个情况之下，任何想来分裂以色列的，其实不只是抵挡犹太人，其实是抵挡神，这是很危险的。因为神量给他的疆界，谁敢去把它分开？所以说，我想我们基督徒可能要从这个角度来看事情的时候，我们就比较能够更加清楚的看见。那当然，以色列跟哈马斯都不是完全的。哦，从人的角度来讲，那包括我们也都不完全吧，我们都是罪人，但是因为基督的宝血救赎了我们，那也不代表我们是完全人，我们还在学习的过程。但是因着基督的宝血，我们得以称义，所以这是神的作为。那今天以色列其实也是一样，我们基督徒必须要从这个角度来看以色列。那当然，我们不只是为犹太人的安全，为他们的救恩。来祷告，我们也为哈马斯，因为对神来讲，他们都是人，都是神造的人，哦，所以说，我相信全球的弟兄姐妹，真正认识神的，你不应该只是为哈马斯祷告，为犹太人祷告，应该是两方的人都祷告。那重点是，他们需要认识耶稣，他们需要认识耶稣，这是唯一的拯救，唯一能够带下真正的和平。除了耶稣，没有别的方式。对啊，我这边想要加一个，因为就是很多不知道巴勒斯坦这块地的地名是从哪里来的，很多人就会觉得说，就是哦，那一块地一直以来都叫巴勒斯坦，不是，那块地从历史上一直以来都叫犹大跟以色列，然后是
波斯王朝之后，然后那个犹太人在那边闹，然后呢到希腊的时候，希腊的时候到那个地方就说你们要来敬拜我们的神，就是什么阿波罗啊那些东西的，朱比特那些东西，然后那时候犹太人就说不要，那个时候希腊人就说 OK， 从现在开始你们不能叫以色列，你不能叫犹大，我们要把你这块地给你的敌人。所以说那个时候他们就把以色列的宿敌就是非利士人，就是 Philistine， 然后呢他们就用希腊文弄出来就变成巴勒斯坦，所以巴勒斯坦这个地名是这个样子来的，就是为了要打压以色列，然后呢把这块地从此以后不能叫做以色列来去弄了。然后所以说现在的人在那边讲说以前从来没有以色列这个地名，从来没有犹大这个地名，其实他们的资讯跟来源是非常非常错误的，那块地一直以来都叫做以色列，一直以来都叫做犹大，不可以，你不可以就是只看了一个某个网路上面的网红讲说哦，那块巴勒斯坦那块地一直都叫巴勒斯坦，你就完全相信的是巴勒斯坦，你反而要，你不管是以历史的角度还是以信仰的角度，你都要看得非常非常清楚。我接下来要想问的问题就是现在以色列乱成一团，然后世界上也乱成一团，很多人说哦，这个就是什么幕后的这个什么开始，是不是什么第几个印已经解开了，第几杯已经拿出来了，还有各方面的，你现在看起来是有这个样子的感觉吗？你可以讲一下你的看法吗？因为你就在当地。我觉得首先第一个 很感谢弟兄刚才已经解释得很清楚巴勒斯坦这个名字从哪里来，这是很棒的。那事实上以我们中国为例来讲，我们今天讲我们是中国人，那事实上150年前清朝的时候还没有中国这个名字，那清朝之前是明朝，对不对？那我们到底是哪一国人，对不对？所以说这些就像我在耶路撒冷，我常常教我们的弟兄姐妹就说，请我们永远不要忘记地上的国是人犯罪的结果。好，我在教导的时候我就常常 请问弟兄姐妹，如果创世纪三章八节亚当跟夏娃胜过那个试探，那今天这个地上是怎么样的情况？神的儿女生养众多遍满这地嘛，所以没有什么犹太人、中国人、美国人、非利士人，什么人都没有，就神的儿女生养众多遍满这地嘛，对不对？所以说地上的国都是人犯罪的结果，不需要太在意。当然我们也不否认我们从哪里来，这不需要去否认它，但是你从哪里来不能变成你跟弟兄姐妹之间合一的隔阂啊。所以说今天也是一样，他被称叫巴勒斯坦，那他在之前叫什么？那他在之前叫什么？所以说我们必须要从圣经来看世界是最安全的。圣经一开始就说这块地是牛奶与蜜之地，是给以色列人的应许之地，是从那里，就是那里。之后发生什么事？人的悖逆，以色列的软弱，列强的来来去去，取了什么样的名字，我们通通都不管，因为神的话语立定在天。我想这是今天的弟兄姐妹要很小心的地方，因为这个世界不断用各样的似是而非的东西来蒙蔽我们，但是我们要站在圣经的话语里面，因为神的话是永不改变的，这是第一点。所以我很感谢你刚刚稍微介绍一下为什么以色列变成巴勒斯坦，为什么会有今天这个冲突。对，事实上有一段时间他们就又是羞辱犹太人，那事实上你若再从一个属灵的层面来看，这都是抵挡神的作为，我们就必须要了解这个事情。然后我们在接下来你刚刚提到的接下来的问题就是说启示录第几印第几印。好，这个问题我想用另外一个角度来跟弟兄姐妹分享。其实以色列确实是神在整个不只是末世，从创世到永恒，就是启示录之后的事情，以色列一直是一个很关键的指标。今天太多弟兄姐妹关注在灾难，其实这是很危险的。你想想看，印尼海啸，台湾的921大地震，四川的汶川地震，对那时候在当中的人来讲，那已经是
末日灾难了，世界末日。因为他都死在当中了，那你还要怎么样？对不对？那因为我们是在外面，我们看进去，所以你觉得啊，这个还不是不像启示录形容的那么大的灾难。所以换句话说，我们如果从该灾难来看神的时间表是很危险的，你会判断错误。那我们要从哪个地方来看呢？看以色列家，以色列家是最精准的，一点差错都不会出的。他该要怎么样？他走到哪里会发生什么事？走到哪里会发生什么事？其实以色列是最重要的。各位弟兄姐妹。罗马书十一章我们讲到的这个十一章的这个25到26节，使徒保罗说：“弟兄姐妹们，我是不希望你们不知道有一个奥秘，就是外邦人数满足，以色列全家要得救。因为这一段经文，很多人就有一个错误的感觉是以色列最后得救，外邦人数嘛，就外邦得救人数满足。其实外邦人数跟得救是加上去的。”希腊字的原文没有，只是外邦人满足。那外邦人满足，这个满足是丰满的意思，是丰满的意思。那一个外邦人如何能够丰满？当他100%认识耶稣基督的心意，而且活在耶稣基督的心意里面，这个人是丰满的。这个人是丰满的。所以这是很关键的。以色列全家如果是最后得救的话，那请问神在西乃山跟以色列所立的约，神在跟以色列所立的约是什么约？在西乃山，我要从万国当中把你拣选出来，让他们成为什么？成为神国君尊的祭司，圣洁的国民，属神的百姓，对不对？所以在旧约很多次。神都说以色列家列国当中，我只认识。所以换句话说，以色列被呼召出来做什么？以色列被呼召出来做列国的祭司。那这位祭司的君尊是谁？以色列的神啊。所以以色列的工作是把神介绍给列邦列国，因为列邦列国都是偶像，没有神。只有以色列的神是独一的神，所以是以色列的工作把以色列的神介绍给列邦列国。换到今天来讲，还是以色列要把救恩带到列邦列国去。这是以色列永不改变的护照。所以，我们回到刚才那句话，如果他讲的是以色外邦人数满足，外邦人得救满了，以色列才全家得救。那在神的角度来讲，以色列是低空掠过，60分勉强及格，所以他们根本没有完成神的呼召，神对他们的命定，你了解这个意思吗？所以说这是不可能的，所以以色列一定是全家得救。我们看整个人，就说我们叫做我们称自己是基督徒，对不对？这是犹太信仰出来的，但是犹太信仰当然又跟犹太传统文化不一样。换句话说，这个犹太信仰根据摩西五经出来的。我们如果看整本圣经，所有的事情都是先是犹太人，后是外邦人。这个第一个国家是犹太人，犹太人的国，神当王，话语给犹太人，然后犹太人再怎么样，传到列邦列国，话语进到犹太的先知，进到列邦列国，救恩出生在犹太家。然后怎么样？先邀请犹太人，你愿不愿意接受这个救恩？他们不愿意，才到列邦列国去。所以所有的东西都是先从以色列，再到列邦，先从以色列，再到列邦。这是神的次序，这是我们必须要了解的一点。所以当你了解这个事情的时候，你再来看这个整个事件，你就会知道以色列家绝对不会最后得救。我们常常喜欢用的以西结书的37章枯骨复活，它里面有分开以色列跟外邦人。然后这个枯骨复活之后，神怎么说？神说：“我要把你从坟墓里面，就说你已经死了，埋在坟墓里，我要把你拉出来，让你复活起来，然后要把你栽种在以色列。”各位弟兄姐妹，神把他栽种在应许之地，
如果他们没有接受耶稣基督，那重在应许之地对神来讲有什么意义？一点意义都没有。所以他们不只是在生活在以色列，而且他们要服侍以色列的神。他们如果不接受耶稣基督，不认识耶稣基督，他们是不可能服侍以色列的神。保罗是最好的例子，他爱神爱到那种疯狂的境，对不对？保罗在大马士革那个经历，讲实话，他爱神的心是一样的，可是以前用自己的热心爱，一直到大马士革之后，他才知道如何爱神。所以他自己做见证，他说，我可以为我们犹太人做见证，他们对神是有热心的，只是他们用自己的方式。所以以色列人对神的爱是热情的，但是他不认识神。所以说这是很重要的一个观念。那当你了解这个东西的时候，当以色列放在对的位置的时候，你来看这整个末世的走向就清清楚楚，以色列一定会全家先得救，然后再把福音带到列邦列国，然后带下列邦列国的大复兴。这个时候神要来，因为如果以色列没有做到这一点，那我刚刚讲的以西结的发的预言根本没有成就，根本没有成就，而且神在跟他们西乃山所立的约，犹太人也没有做到。但是不是犹太人能不能做到，而是神一定会做到。好，所以说如果我们现在从这个角度来看的时候，其实启示录那些东西，地极印地极印都不是重点，最重要的重点是要赶快让犹太人接受耶稣。逼迫会越来越强，逼迫会越来越大，可是如果外邦的基督徒还是在迷惑当中，不知道要赶快帮助犹大家复兴，让以色列家先认识耶稣，然后进入传福音给列邦列国，那我们这些苦会越受越多。所以外邦人数满足以色列全家的得救的意思呢，应该是这样解释：当越来越多的外邦人从替代神学中出来，开始认知到以色列家要先得救，所以这些出来的外邦人人数多到，因为你一知道这个时候，你就开始为犹太人的救恩祷告，所以这个人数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到一个程度，那多到人数满足了，以色列全家就会得救，然后就带下他们就开始列邦列国的传福音，带下列邦列国的大复兴，这是神的秩序。我觉得你今天讲到一个好重要的重点，然后是现在所有的基督徒都应该要看到的，就是我们常常 focus 在灾难上面，但是其实我们要在意的就是加强好我们自己，让我们自己变得更刚强，把福音传到以色列，然后让他们可以 be jealous， 然后得最后得救接受耶稣。那我认识还蛮多犹太人的，嗯，然后他们其实还蛮难传福音的，就是真的、哦、真的有在读经的那个犹太人，他们讲那个很多东西，因为他们说实话很厉害，因为一个是他们懂得那个语言，对吧？他们就是看原文的圣经，然后他们就觉得说，你们这些人，你们都看翻译版的，你们都看英文的，你们其实跟我们真正的犹太人理解的是完全不同的。他们会说出很多很有道理的论述来，然后真的让，甚至有些你是没看过的，例如像说，我打个比方好了，我跟一个犹太人传福音、嗯，那如果说那个犹太人是那种就是平常没有再去犹太，没有再去 synagogue， 然后只是在那边、嗯大家祷告的时候，他也过去披块布，那种东西的话，那种就很蛮容易，他就会说、哦、我好难过啊，对你好注重你的信仰，我身为犹太人我没有，嗯，然后但是有一些的话。就是那种戴着帽子的那一种，然后戴小圆帽的那一种，然后你去跟他，对，你去跟他讲的话，他就会说什么？那你若读 Tanakh 里面的怎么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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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么的话，那不只是这个样子，在里面在 Talmud 什么什么什么 Babylonian Talmud 什么什么什么，他可以讲一堆，你根本没有听过这个东西。对，那你在那边传福音也会有这个样子的一个情形吗？就是他们。接受福音的接受耶稣基督的这个
对，然后难度是不是？对，然后尤其你这个身份应该还比较特殊，就是你是在以色列的华人基督徒，对，然后去给犹太人传福音，他们应该会觉得说，哎，世界上怎么会有这种人存在？他觉得应该蛮奇怪的吧？确实也是神的恩典吧。如果犹太人哈，你跟他进入他那什么塔木德啦，里面那些哇，那像在走迷宫，你就绕不出来的。但是哦，我很感谢神，神从一开始就给我一个很清楚的策略哦，谋略。嗯，他们就说，比如说像我在耶路撒冷大街上，那些传统犹太教徒，他们看见我，那大概就十之八九都，特别在疫情期间，因为大部分游客通通都离开，所以还能够生活在以色列 的外国人、啊、包括华人，这个种类就很少，所以种类就说留下来的原因就很少了、哦、你如果不是学生，不是嫁娶的，就是基督徒了，没有别的人。我刚来的时候我也是很害怕，就会落入很多我们所过去学习的，因为基督徒都逼迫犹太人，所以我们就怕冒犯他，就不愿意承认自己是基督徒。事实上这是一个很错误，我这几年下来发觉这是一个很错误的观念。你要知道、哦、犹太人、哦、他们纵使不接受耶稣基督，可是这个犹太教他们是历世历代的祖先冒着生命危险保留下来的，对不对？所以他说，你们基督徒跟我信同样一个神，那你们怎么这么软弱，自己信什么都不敢告诉我们。信基督，你跟我信同一个神，人家我们犹太人信是拼了命信，你们跟我说你们信的是同样一个神，你怎么信得这样软趴趴的，怕这个怕那个的，对不对？所以这是第一件事。第二件事，我跟这些好多次，我跟这些传统犹太教徒，神就给我一个概念，你知道那个抓鱼的人，那个网子撒下去，对不对？他一定要有一个抓住一个点吧，网子出去这样子，对不对？嗯、那神就告诉我，重点是在这里，不是那个底下那个鱼网子，鱼网就像他带你进去绕，你就滚住了，你就抓这个重点，什么意思呢？当然我们来这边我们要尊荣我们的犹太兄长，这是一定的，因为他们为了把这个神的话语保留下来、嗯嗯、历世历代经过太多的逼迫，所以我当他们在跟我讲这个事情的时候，我第一件事情我就说，我告诉你啊，你们相不相信犹太人是被拣选的民族？犹太人当然相信啊，当然是啊，哦，我也同意，对不对？我同意，对不对？第二件事，你相信以色列人是从神领受律法跟节期的吗？他当然相信啊，对不对？我也相信、嗯、对不对？第三个，请问你相信以色列的神是独一的真神吗？那他们当然相信啊，我也相信，对不对？好，现在以这个做根基，你要跟我讲就讲那一本摩西五经，你那个什么塔木德那个口述的我都不要听。我说对我来讲，你讲这个口述圣经就像我们那里的佛教跟道教，我们那里这个知识比你还多，我一点都不稀罕。我来这就是要跟你探讨神给你们的那一本书，除了那本书我什么不想谈。好，刚才那个三个条件你都同意，以色列人是被拣选的，第二，你们从神领受圣书，第三点，以色列的神是独一的真神，你们都同意。那请问你，神拣选你们给你摩西五经干什么用的？他回答不出来，对不对？神拣选你们给你们那个摩西五经神的话语有个目的吧，那个目的是什么？嗯，我每次问这个不管是什么人都傻眼，就是要你们把以色列的神介绍给列邦列国，我们这些列邦列国的人都在等你们把这位神介绍给我们，看看你们在干什么。他就傻眼，很有趣。这个时候他们一点都不觉得被我冒犯，反而真的在思考这个问题啊，对呀、啊，对不对？神拣选了我们啊，对呀、啊，神给了我们律法跟节期啊，那到底为什么给我们？我上次跟一个国中老师在做心理咨询的，他就跟我讲说，他在学校辅导那些小孩子，就觉得
他们怎么那么笨，做这种那么笨的决定，什么什么的。我说放大一点来讲，你们以色列人在神眼里是不是也是那么笨？几年下来，其实犹太人哈，他们是性格很刚强的，然后他们也是，其实他们的心里可以很清楚你是真的假的，就是说他们跟灵里是很敏感的。对，所以当我这样跟他讲，我还没经过，没有遇到一个是会被冒犯的，每个人都不会觉得说我是基督徒很坏或怎么样，他们就觉得说，哎，对哦，怎么我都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对呀、啊，我说我们列邦列国都在等你把神介绍给我们啊，但是你们到底在干什么？就是我在以色列不敢讲传福音啊，其实我们在这里就生活在这里，其实保罗讲得很清楚，帕子挪去。帕子的问题，那帕子挪去是什么意思呢？其实就有一点像剪彩，这个大楼要开幕了，他会剪彩，对不对？那剪下，如果这个彩剪下去，那个后面还在敲敲弄弄、补补弄弄，那就不可能剪彩了，一定是完工了才剪彩。所以这个帕子也是一样的道理。其实犹太人里面都知道，只是他还没有跟耶稣对上。哦，我再换另外一个。更直接的问法，那他们就更头痛的。我说吼，你们可以不接受耶稣是弥赛亚，但是我想请教你们一个问题。哦，你们犹太人的那个名人堂，犹太拉比的名人堂，哦，从你们有记录以来到今天为止，多少有名的拉比？请举例一个，能够让，不要讲说你们自己犹太人了，能够让外邦人，那些不认识你们的来爱你。那些本来要你们死的，现在愿意为你们死；那些本来恨你们的，现在爱你们到底，甚至爱到愿意为你们死。有哪一个拉比，历史上有哪一个拉比做过这样事，做出这样的事？他们傻眼。我说，除了耶稣基督，没有别人。你告诉我还有谁吗？对不对？你们自己再有名的拉比，自己犹太人都搞不定了，自己都骂来骂去的，教会也有点像这样子，对不对？是不是？你们都不认识的人，还会说我们爱你？啊，你是哪一国的人？我们以色列人没听过。然后最直接的阿拉伯人，那个现在哈马斯恨死你们的，巴不得把你们以色列人消灭的，好几个那个前几年有一个很有名的那个哈马斯之子啊。他本来是恐怖分子的那个头目的儿子嘛，结果耶稣显明他自己，整个被翻转，从小训练就是要杀犹太人，就是要灭绝犹太人的人，现在愿意为犹太人死。除了耶稣，历史上没有一个拉比，包括今天世界上所有叫得出名号的拉比，没有一个做这种事。哇，那犹太人听到这种问题，他就开始伤脑筋了，他就真的伤脑筋了。这是个事实啊，我没有夸张啊。那他们听到以赛亚书的反应是怎么样？以赛亚书53章哈，关乎受苦的弥赛亚，其实呢，大部分的犹太人都没有读过这一篇啊。然后另外一个，大部分的犹太人都是不读圣经的啦。哈，他们比较像早期的天主教，都是神父在解释，神父说东就东，神父说西就西。哦，拉比，以色列就是拉比，拉比说什么就是什么，他们本身都不看圣经的，犹太人自己不看圣经，要么不然他们就是看塔木德，就刚刚弟兄说的那种拉比解释的，那都被扭曲了啦。那个拉比解释的东西，这个北边的拉比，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北边的拉比说下床呢，要左脚先着地，右脚后着地。鞋带要先绑右边，然后再绑左边。对，然后呢，另外一边的拉比呢，因为他们没有穿有鞋带的鞋，他们穿的是普通鞋，没有鞋带的啊，又有一套的讲法，反正就是大家胡扯乱扯一通就对了啦，就是这样子。那这些犹太人呢，就是听拉比说了算。那跟他们传福音应该很简单吧？因为他们如果说对于圣经这么。因为他们历世历代对基督徒有很强烈的成见，特别是最新的当然就是希特勒的大屠杀哈，
然后更之前的西班牙的那个异端逼迫，所以历世历代，甚至十字军东征，就是历世历代以基督的名义来逼迫犹太人。他们一听到基督徒，他们一听到基督就那个好像就是那种 DNA 已经在里面了。他一听到这个耶稣，就听到基督教，基督徒就会转另外一个方向，很难转回来啊。比如说以我个人的自己的经历了比如说有一次我跟一个以色列士兵在这个大卫城那边，那很多年前，那我不知道你们知道那个牧师很会吹号角，但是吹号角，对，然后我就背着一只号角在大卫城。然后这个以色列士兵看到我，他就说：“哎，你会吹这个东西吗？”我说：“还行啊。”他说：“你吹我听听看。”我说：“好啊。”我一吹啊，他就惊为天人，对不对？啊，就开始聊天起来了啊，聊一聊，聊一聊。他说：“哎，奇怪的，你们这些人怎么每年这么多人来耶路撒冷？耶路撒冷真的有这么好玩？”我看了他一眼，我说：“你真的以为这些人来耶路撒冷是为了来好玩吗？”他说：“那不然你们来干嘛？”我说：“你知道，我们不论是在中国，不论是在美国，我们要看风景、好玩的地方多的是。你耶路撒冷这个老城走一圈，1个小时不到，里面又臭又脏，然后卖东西常常都是骗我们的钱，对不对？有什么好逛的？”说：“我也这样觉得啊。”我说：“那你们到底在干什么？”我说：“你有没有读过《路德记》？”他说：“有啊。”我说这些人就像路德一样，他说你的神就是我的神，他们是被你的神感动来这边为你们的救恩祷告。哇，他一听这个眼泪都快掉下来，他说原来你们是来这样子。我说对呀，你以为我们来观光啊？美国大峡谷，中国的这个长白山比你们这个好看多了，谁来看这个老城？有什么好看的？哇，你知道他很感动，结果他就跑到，他说你等一下，他跑到里面去，把他的便当拿出来，分一半给我吃。他说你是我的弟兄，他说你是我的弟兄。所以其实有很多犹太人其实是，其实2天前我在坐在计程车的时候，我也跟一个犹太司机啊，我说你最近怎么样啊？哎呀，生意太不好做了。因为祝棚节嘛，列国人都来，大巴士太多了嘛，他一直塞车，一直塞车，所以他根本赚不到钱啊，对不对？就很不好啊。我说我其实哦，没有神啊，不论你在哪里，通通都不好了。我知道我说的神跟他说的神是不一样的。好，然后呢，我就一样的道理，我就问他，我刚才问你们，我说你们犹太人是被拣选的，你们是被神领受律法，你们是独一的神。他都同意嘛？那神叫你们干什么？我们到现在等了半天，你们还不把这个以色列神介绍给我们？你们真的是偷懒啊！要振作起来呀、啊！你们是很特别的。所以他听完这个的时候呢，他就很震动。我说你要教你的儿子啊，不能再像你这样浑浑噩噩的过一生了。你们是很特别的族群，被拣选出来。就从这里又讲到另外一个话题。我说其实我也做过阿拉伯的司机，哦，那种巴勒斯坦背景的。那当然，他们就对犹太人很痛恨了。我就问那个阿拉伯司机了：“你认为犹太人是一切罪恶的根源？那我请问你，我如果真的把犹太人全部都杀光了，从地球表面上把犹太人除掉了，你平心而论，你巴勒斯坦的问题，你的问题就解决了吗？你就会一生快乐无忧了吗？”他说：“也没有啊。”我说：“那怎么会是犹太人？是不是？”我说：“你们的《可兰经》怎么说？”亚当跟夏娃犯罪，犯罪之后人就变这个样子。啊，我之前跟阿拉伯司机讲，他也是听了一次，他们就不会觉得被冒犯。我说你的《可兰经》怎么可能会教导我们说，如果这个神会让我们说彼此残杀，我不相信这是造人的神。他们也是从创世纪开始就有啊，所以就很多的扭曲跟冲突在里面，但是他们不知道，有时候就需要一个外人。来提醒他们，所以啊，我就说，对啊，犹太人通通在这个世界上被除掉之后，你们阿拉伯人的生活就欢乐无忧吗？没有吗？还是一样的痛苦，还是一样的艰难。
那表示不是犹太人的问题，是人犯罪的问题。嗯。那这个东西只有神能解决，那是要看哪一个神有那个心解决这个问题。那可很清楚的，你们伊斯兰的神并不是这样解决问题。所以，当你开始了解他们这些背景的时候，当我们一个外邦人这样跟他们讲话的时候，他们不会被冒犯，反而有机会让他们开始去思考一些他们从来没有思考过的问题。所以，我就鼓励这个以色列司机，我鼓励这个阿拉伯司机，我鼓励这个以色列司机，我说你一定不要再这样子浑浑噩噩的，你要知道神为什么呼召你们，这是一个很美伟大的命定，列邦列国都在等你们呢。对不对？然后你要把这个传递给你的儿子，你自己要改变。我那天听完，我就觉得那个犹太司机就真的就是他，我就看得出来他很多的思想在脑海里在打转，因为他从来没有听过这种说法。那其实这不是传福音啊，只是告诉恢复他们的身份，就像我们先被耶稣恢复我们的身份，其实我们的犹太兄长他们的身份也需要被恢复。我想哦。今天在以色列现在的情况当然是很惨绝人寰，不论是说哈马斯来攻击以色列，或者是以色列这样反击哈马斯，我想对我们基督徒来讲，我们要有一个很清楚的概念，就是说这是后面的邪灵作祟。哦，我刚刚一开始就讲过，你想想看，这现在是谁最心痛？神最心痛。我造的两个都是我的儿子，现在反目成仇。拿刀子来互砍、互杀、互相凌虐，我想没有什么比神的心更难过了。那我们既然成为神的儿女，我们在跟神一同难过、哀伤的同时，我们更是要用神的眼光。亚当跟夏娃犯罪的时候，神没有从此就怎么样，就意志消沉，他马上有一个方式。立下一个方式要来拯救人类，所以今天也是一样。那当然，神亲眼看着亚当跟夏娃犯罪，我们有情绪，神也有情绪嘛。所以我相信神那时候心里是不舒服的，但是他并没有放弃，对不对？那今天也是一样的道理。我相信神今天看以色列跟阿拉伯人这样子的互相残杀，乃至世上列国彼此这样的攻击，我相信神的心里是难过的，但是神并没有放弃，对不对？应该是彼得后书嘛，哦，彼得后书讲的神怎么样，不愿一人沉沦，愿意人人有悔改的机会。我常常讲说，如果整本圣经取一段经文来形容耶稣现在的心情。我想，刚刚那段经文是最合适的。他不愿意一人沉沦，愿意人人有悔改的机会。那人如何能够有悔改的机会？必须要有人传福音给他，必须要有人为他们的救恩来代求。哦，今天我们三个人可以坐在这边讨论神的伟大，请我们永远不要忘记，曾经有人，甚至一群人被神感动，为了我们的救恩祷告。为了我们救恩代求，甚至可能是禁食祷告代求，然后把我们从仇敌的手里抢回来。那今天换我们要做一样的事情啊。哦，所以说以色列现在情况确实是有很多不同的讲法，甚至像纳坦雅胡，很多弟兄姐妹在纳坦雅胡第一次、上一次落选的时候，好像就。很难过，很失望，居然觉得那个 Bennett 选上纳坦雅胡没选上，好像纳坦雅胡对基督徒是很好的。事实上，纳坦雅胡常常讲说，基督徒是我们唯一的朋友。然而，重点是他不接受耶稣啊，所以这个只是一些话术，不要被他的话术蒙蔽了。哦，一个犹太人对基督徒好跟不好。不是他嘴巴说什么，是他有没有接受耶稣。哦，所以我要鼓励所有的这个 AI News 的弟兄姐妹，我们开始不要落入这些地上的情绪。哦，我很喜欢这里弥赛亚信徒领袖的祷告。纳坦雅胡被选上，Bennett 被选上，有没有选上？其实他们的祷告都是一样，就是说他是被神高立来做领袖的。哦。但是神高立他不见得做好，有时候是做坏，所以说他们不会被纳坦雅胡做什么而影响，而是祷告神让纳坦雅胡会完成神托付他的事情，不会对被他的
用个人的情绪来说，哎，个人的判断来说，他做得好跟不好，他们不在乎这个，他们相信每一个执政掌权都是神高某案例，然后呢，他在那个位置一定有他的 mandate，那他们只祷告神托付的 mandate，他们一定要完成，不管他是好的或者是不好的，因为好的跟不好都有他的时间，都在神的掌握底下，因为。这个要完成，然后下一个才会出现。对，所以说现在呢，在以色列，我们现在当然要为他们的平安祷告，好，然后也为我想很重要的我们最可以祷告的，就是第一个为犹太人的平安祷告，第二个为这些弥赛亚信徒，特别是部队当中的军人祷告，让他们的平安，因为耶稣讲得很清楚。我所留给你们的平安跟世界的平安是不一样，对不对？这世界有灾难，有苦难，但是我已胜过一切。所以，我们祷告这些弥赛亚信徒被征召去当兵的，他那个里面的平安，在必要关键的时候能够彰显出来，让那些他的同袍们说：“诶，他为什么这么不一样？”他为什么这么大的信心，这么大的平安？事实上，每一个当兵，每一个都怕，哪有不怕的，对不对？虽然他们的爱国心都很强，但是真正遇到生死关头，大家都是怕的。可是唯有基督徒能够真正活出那种平安。所以，当他有那种平安之后，他可以影响他的同袍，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求神给他们有但以理的智慧，所以他们可以辨别危险在哪里。所以他们可以不止自己得救，而且保全他的弟兄姐妹们、同袍们，所以有机会把福音传给他们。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为犹太人的弥赛亚的信徒在当兵的这些人祷告。另外一个就是为以色列的政府来祷告，确实让他们去寻。我们这段时间常常祷告，就是让他们真正，因为全世界只有以色列人有一本圣经。然后他们现在的总理纳坦雅胡，还有各级官长、军长，他们都可以去看圣经，他们的祖先以前如何在神的带领下打仗，像他们的祖先大卫，对不对？让他们真正到神的面前寻求神，然后求神给他们智慧，给他们征战的模式，而不是照自己的方式。哦，这是起码就几个祷告的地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为当地的这个弥赛亚信徒，包括我们这些外邦人信徒住在这里的，为我们祷告，让神开传福音的门。其实现在的以色列真的大家都是人心惶惶，当然他们对这种情况是比较有经验的。打仗啊，其实他们以色列常常都在打仗，虽然没有，不是说每一次一定都有这么大规模的打仗，但事实上他们私底下。这个小仗是常常打的，几乎每个礼拜、每个月都是打仗。我们教会里面这些年轻人去当兵、去服役，男的3年，女的2年，他们都不只是去受操练而已，他们真的是去打仗，那有些是会死亡的。当然，像这一次，真的死亡人数是蛮多的吧？对，但是时有耳闻的，就是他们随时打仗会死人。对，所以就说也为他们的平安祷告，呀，然后列国的资源啊，用在对的地方，哦，不要被浪费掉，我想这个都很关键。那牧师可不可以在节目的最后，请你来带领我们大家，不管是我们两个，还是现在正在收看节目的大家，一起来做一个祷告，来祝福以色列，祝福我们的兄长。好，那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基督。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的神，我们感谢你对以色列是永不改变的命定跟爱。Amen。 因此，你对以色列的信实跟永不改变，我们相信，我们也可以依靠你。主啊，再次我们恳求你帮助孩子们，你的孩子们，特别是这个 AI News 的弟兄姐妹们。主啊，那每一位听到这一期分享的，主啊，特别在这个很特别艰难的时刻里，主啊，让我们定睛仰望在你的身上。主，让我们不要被这个世界所影响，而落入这个世界的价值观。让我们按着圣经的教导来寻求你的心意。主，我相信你必要把最有果效的祷告方式释放在我们的当中。主啊，再一次，我们何等的需要你！
我们相信你现在的心情，就像孩子刚刚所形容的，两个都是你的宝贝孩子，彼此互相残杀，仇敌得胜，这是最悲惨的时刻。但是主啊，你是不放弃的神，所以你将这样的感动跟这样的看见浇灌在你的儿女当中，主啊，让我们真的是不要不是选这一边或选那一边，我们要选的是神这一边。当我们跟你对齐，当我们跟你同在一边的时候，主，我们才有办法用对的眼光来看现在所发生的事情，我们才能够有果效的为现在的情况来祷告。主啊，我们再一次也借着这一次的机会，恳求你来改变弟兄姐妹的心思意念，主啊，让我们不再落入这些替代神学，让我们不再落入地上的这个国家概念，就像孩子刚刚所说的，主啊。世上的国是人犯罪的结果，没有什么好太在意的，因为我们渴望的、我们的盼望是在基督的国，是那永远的国，是那个神的儿女生养众多、遍满全地、没有死亡、没有罪恶的那一个国，那是我们所要的国，是吧？在这样的观念、在这样的感动之下，我们可以站稳我们的脚步，用对的方式来为以色列代求，用对的方式为阿拉伯来代求。因为最终我们要看见，全部都要归到你的名下，成为你的儿女，是吧？这就是我们心中何等大的渴望跟盼望。我们也相信主，这是你的心意。愿这一期的分享跟交通，让在这当中有不清楚的、有迷惑的弟兄姐妹，能够迅速的从这些迷惑当中被释放出来，进入你的同在，用最有果效的方式为这地的百姓代求。再次，主，谢谢你让我们有这样的机会来分享跟交通。人所说的何其有限，但是圣善的你，求你亲自来充满在这当中，让所有不够的你自己来补足。一切不是从你而来的，我们也通通弃绝，一样都不要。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阿阿门。门，阿门，谢谢谢牧牧师，师，啊，谢谢牧谢师，谢很你们。棒，谢谢。